船，对，真的。说一下，进猪笼的，知道那是要进猪笼，知道吗？不是说是为了走马路上的倒栽葱吗？对，绝对要倒栽葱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倒栽葱，看谁会被倒栽葱的，好不好？来了，预备，开始。来还可以顺便刷牙，清清口气。您说对不对啊，牙膏？兄弟之间的战争，好不好？兄弟之间的战争。我预备了，长得很操劳啊！预备，开始！没关系，大家准备，全部都齐，来来来，不要客气哦，上次你家里哦，开始。把脚打开，来自己自己来，要很要研究研究，唱首歌吗？我以为有没有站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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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有没有看过？你有没有看过张孝全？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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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，知道吗？要表现的比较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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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好我，没问题啊！你们这种军事教育出来的都非常厉害。没错，告诉我谁在讲？排队，是不是？气势问题，小兵过来换你。怕队长吗？不怕。队长有没有给你一点压力？他平常大风车对你来说会不会有什么压力？我刚翻车，看腻了，看腻呀，看腻呀！有没有什么话对他讲？你们输了，我看你也看腻了。接下来好不好？我们加码的时间，滚草皮啦！来，擦羊泼水，擦羊泼水，泼到爽为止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预备，不完的 ，Go！ 来，快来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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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之前那好连赢五番，对，好不好？厉害的，来了！现在实行我们的擦羊泼水。擦羊泼水，来来来，抓好抓好，还没爽吗？观众还没说爽，站着笑，站着笑好了。不行，我要站位，站位呛到，这样就好了。我给你十度了，好不好？平常阿伟对我真的很好，我没有担心。阿伟，我救不了你了。阿伟，你站起来。阿伟，你不要这样子，阿伟。阿伟，阿伟，你们这样是想把阿伟插的秧歌盖成大树吗？但我觉得在那之前，他会被谁泡烂呢？哭爆爆头，谁开始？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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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唱什么东西呀？这么难听！垃圾！
别抽奖米啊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奖品好了。还没有，等过来。继续笑，继续唱。你刚才第几步？我笑什么鸟啊？有没有信心？有啊，有没有信心？我输了还有一点垫背啊。你看到他会不会有压力？有一点，有一点压力。你有什么话对他讲？自己小心一点。有点太小，他只是獒犬，你是野兽嘞。他只是狗，对啊，你是野兽嘞。这样吧，你现在只要吼叫一下啦，你先怒吼一下，先怒吼一下。Yeah!好冷啊！这样子，你这只野病猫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好了，好弱，咬你了！你在干嘛啦？罚三杯。哎，要不要加码？加码了。加什么？豆豆在。那我好来，你敢不敢？豆豆在。而且，你以后在棒棒糖就不准唱歌，还要叫我歌王。太严重了吧？也是这样子啊，违背天理。以后才艺绝对不能唱歌，人家的歌王，人家叫他歌王，见一次叫一次。难怪会叫你歌王，所以你以后不可以跳舞。你以后都要把耳朵粘起来，让大家认不出来是你的。敢不敢？敢啊！来来，有没有不是节目效果？这是真的哦，不要跟多多。超认真，黑白切啊！开始！黑白切，他在配，黑白切，他在配。最新的歌王已经出炉了，这是我们傲犬。歌王啊，好不好？还有歌王唱出来都好听啊。你以后不能唱歌了，而且现在要进行最前最王就不能唱歌，到台头再来，来蓝队啊，伺候一下啊，终于到了，这个是重量好，一，上大头，上大头，别不让喵，太脏了。野兽，你真的该减肥啦！这么多人都抬不起你，你看你到底有多胖啊！